同学们，下节课呢，我们来考英语，大家别忘了把听力耳机带来。下课。二狗，你至于吗？用脑子记下来就行了吗？还用写在手里啊？我不是害怕我忘了吗？那是你没脑子，我就不会忘。二狗，干嘛呢？耳机？哎呦，完了，我没戴耳机，我。哦，哟，是谁昨天说我脑子怎么来着？完了，这没有耳机，我怎么考试啊？哼，自求多福吧。还有时间。这考试时间马上就要到了，大多呢？老师，我来了。哇！快坐下吧，耳机大家都带了吧？老师带了。带了。哎，你那是耳机吗？我怎么感觉像医院的听诊器啊？好了，都别说话了，调到88.8赫兹，开始考试。好，开始答卷。今天呢，我来公布一下我们上次听力考试的试卷成绩。二狗考了99分，错了一道题，很不错。特别要表扬的呢是大东同学考了100分。你这带个听诊器也能考100分啊？你懂什么？我这叫低调，我平时考试我都是让着你的。有本事你下次再考个100分我看看。哼！欢迎关注董爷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打饭。哦。大川，快给我打饭，一晚上没吃我都饿死了。Oh no！今天打饭要打预防针哟。行，加油啊！现在给你打饭。哎呦我去！大厨啊，那么疼，你就给我打了个寂寞。针打的越多，这饭自然也就越多喽。我来，我怕疼。毛毛，这就是你所谓的不怕疼啊！这实在太疼了吧！那你和香香一样喽。这碗勺能不能换个大一点的？当然可以啊。啊，你们呢？只有打这个才能换大勺，打不打呀？不打。大厨，等我一下，我去就来。哎呦我去！大厨，我来打针了。好，该准备来了啊！欢迎关注董爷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喂，你好，我是马里奥，我身体有点不舒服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，有新任务，拯救马里奥。怎么回事啊，马里奥？接近不了你的话，我们怎么给你打针呀？给我打针可没有那么容易。
的磨刀切刃，这世上只有这一个。哎，看来这针啊是没办法打了。Oh no！ 看好了，不就是装备吗？我蒙眼用酒啊，给你们做一个加特林。哎，你等一等，我捋一捋啊。蒙眼用脚加特林，火腿肠。没错，切，我不信。我油膏从不吹牛，看好了。看来我没有机会给马里奥打针了呀！我才不想打呢！哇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那我宣布，今天给我打针的就是优哥。嘿嘿嘿嘿。咋回事啊？什么情况？怎么了，马里奥？啊，优哥，估计是被你的脚气给熏过去了吧？嗯，不可能啊！欢迎关注董爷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这次我们当实习医生，要不？啊，这样不厚道吧？这有什么？你想想，平时都是他们指挥我们，这次他们终于到了我们手里，我们好，那我们一人一辆哦，没问题。怎么是你们呀？就是啊。校医今天他不在，你们两个的针啊，由我们2位实习护士给你们打。不打针也可以，但是你要展示你们的车，谁的车好，谁就可以不用打针，否则巨型辣条针管了解一下。哼，幸好我油膏有黄金玛莎。我的黄金玛莎呀，和其他玛莎可是不一样的。听到黄金2个字了吗？足以啊，能够显出它很高贵。哇，黄金玛莎，我喜欢。大婶，你呢？完了，他们当实习医生打针肯定很疼的，我得把我最好的车展示出来。看我的特斯拉，电动机，动力传达特别快，在起步有先天的优势，速度肯定比玛莎快啦。那这巨型辣条针管该给谁打呢？要给大圣打的话扣1，油膏打的话扣2。油膏，我给你打来。还渣呀！他们把我们车都开走了！哎，大意了，飞呀！欢迎关注董爷，每天给你不一样的精彩。喜欢我们的视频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